合资车在国内凭借着强大的品牌影响力以及质量稳定的三大件，深受消费者的喜爱。但是它们的价格都普遍偏高，这也是把很多消费者给拒之门外。今天我就给你们推荐三款7万以内就能够落地的国产车，不仅颜值高、动力强，开出去也是比较有面子。就算你开个两三年不想开了，那么也赔不了什么钱。这非常适合我们穷人去入手啊！跟我一起来看看吧。第一款荣威 i5，虽然这款车在国产车里面属于第二梯队，但不可否认的是，它也是一款性价比高的车型。推荐入手它的 1.5 升手动钻石版，优惠完以后的价格只需要62900，并且马力能够达到120，扭矩能够达到150，匹配5档手动变速箱，满足上下班代步，它还是没有什么问题，并且油耗能够低至 6.1，首任车主还享受5年10万公里质保，相比同级别的五菱，这款车也是良心不少啊！而车内搭载了三个气囊、上坡辅助、3.5 英寸液晶仪表、10.25 英寸的中控屏以及 LED 大灯、电动后视镜调节和加热，这些基础配置可以说非常的齐全。虽然这款车是紧凑车型，但是它的车长却达到4米607，轴距2米680，空间方面也是比较宽敞，外观方面也是比较时尚，尤其是那一抹荧光绿，可以说是点睛之笔。再结合底盘方面独立悬架以及承载式的车身结构，5万多的价格就能够入手一款性价比高的车型，我想还是有很多消费者愿意去入手的吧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第二款名爵五，这款车和荣威 i5 是同级别车型，在价格、配置等方面是差不了太多，但是这款车在动力方面的可选择性就比荣威多了，搭载了 1.5 升和 1.5T 两个版本，马力能够达到120和 173， 扭矩能够达到150和 275， 推荐你入手它的入门级版本就可以了，优惠完以后的价格是在62900，匹配的也是5档手动变速箱，但是这款车车内只有两个气囊，荣威搭载了三个，并且车长达到4米675，轴距2米680，相比 i5 整车长度多出了50毫米，这一点就要看你自己的选择了。如果你想 1.5 升的动力弱，那么也可以考虑它的 1.5T 版本，优惠完以后的价格是在85900。动力方面也是比较强劲，只不过搭载的是7档湿式双离合，相比5档手动变速箱虽然强劲不少，但是换挡顿挫感也是很让人心烦。配置方面 ,3.5 英寸的液晶仪表和 10.25 英寸的中控屏，以及 LED 大灯、360、540度透明底盘、上坡辅助、方向盘换挡拨片、后视镜电动调节等功能也是比较齐全。再加底盘方面都是独立悬架和承载式的车身结构，行车质感这一方面是很让人满意。如果是你，你会考虑 1.5 升还是 1.5T 的版本呢？第三款长安逸动 DT， 这款车在销量方面明显要优于以上两款，这是因为它搭载了著名的蓝鲸发动机，并且这款发动机也是获得了沃德十佳，马力能够达到125，扭矩能够达到160，匹配5档手动和4档手自一体变速箱。只不过长安的油耗普遍偏高，百公里油耗能够达到 7.5， 推荐入手它的 1.6 升手动豪华型，价格是在57900，目前没有什么优惠。但是这款车就算你开个两三年也赔不了什么钱，因为它本身定价就比较低，再结合动力也不是很强劲，但是满足你上下班代步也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。而车内搭载了主副气囊、胎压报警、倒车影像、电动天窗、真皮方向盘以及10.25英寸的中控屏，基础配置也是比较齐全，车长也是达到4米575，轴距2米610。作为一款紧凑型轿车，这款车在空间方面表现也是比较宽敞，再结合现在5万多的价格就能够入手一款国产热门轿车，还能够享受购置税减免的政策，真心划算呐！以上这三款国产轿车定价都比较低，但好在配置比较丰富，可以说入手哪一款都比较合适。如果你想要外观好看，那么你就入手荣威和名爵。虽然长安的油耗高，但是不得不说的是，三大件方面还是比较靠谱的。总的来说，各有各的优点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是车圈大哥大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